大师，来作为新民哈，也就是平东山哈，啊，今天来到高雄市的中央区这个客运哈，是欢迎县地军将士旅行哈，也就是了上的歌啦，上的歌叫《花飞旅行》哈，啊，是话讲咱会当祝咱好运昌隆啦哈，啊，国泰平安，啊，这个。风调雨顺哈，人人拢过着真安富足的生活啦吼。我来唱一条《花花问天》上面的歌吼。花花你出来，乌龙你来，哈哈，无奈的心情空等待，稀微。月光星星在山花，树立梦的滋味。红艳的玫瑰花蕊，我爱你。今夜饮雨水。我什么月亮在偷笑，爱我倒去，莫搁演出一场鸳鸯露水，感情可换，莫唱一出戏，情是情的风波面，爱情变天。前路上拢无奈，无人做对，分开是痛苦的开始。梦就梦月圆，不知等何时。花花问天。哎，饮杯，感谢感谢关心对君。月光星星在山花，树立梦的滋味。红艳的玫瑰花蕊，我爱你。今夜饮雨水。看什么月亮在偷笑，害我倒去，莫搁演出一场鸳鸯露水，感情可换，莫唱一出戏，痴情的风雨面，爱情变天。情路上浓烈来，无人做对，分开是痛苦的开始。梦就梦月圆，不知等何时。花花问天，国泰平安。哎，水啊！开车不喝酒，酒后不开车。第二句，感谢对阮天灵，感谢会当观光先导。地主曾永川加李大师来，万分的观光先导。今麦阁唱第三趴啦吼。月光星星在山花。想在梦的滋味，
红艳的玫瑰花蕊，我爱你。今夜饮好醉，看什么月亮在偷笑，害我倒意。卖阁演出一场鸳鸯露水，感情可换，卖唱一出戏。痴情的风雨绵，爱情变天，情路上拢你来，无人作对。分开是痛苦的开始，梦酒梦月圆，不知等何时。我飞梦伊，祝中华民国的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，也祝曾荫川加李华进伫关圣帝君面头前来画杯梦伊，感谢。哎、，OK， 三杯拢过啊！国泰民安，国泰民安，风调雨顺。上面的歌，画杯梦伊，感恩啊！宣德，黄金区宣德。谢谢，小姐，谢谢。三公三公五常啦哈，阿四维八德啦哈，谢谢谢谢，在座各位感恩。